曾经熟悉的面孔齐聚一堂，许多年长艺人走进酒店的活动会场。24日，关怀演艺人员基金会来到台北凯达大饭店举办春节联欢餐盒活动，发放提货券及礼盒。我也借这个机会跟大家先拜个早年，再祝贺大家龙年龙腾虎跃，个个身体健康。外面天气寒冷，但活动现场气氛却非常热闹。中式胡董事长逐桌敬酒，向资深艺人们拜年，亲自送上满满的祝福。我们台湾啊，影视影产业啊，这个最大的功臣啊，台湾的人的美好的回忆啊，都有大家的身影。文化部长也上台致辞，感激艺人们为台湾影视音产业做出的贡献。资深艺人康凯表示，台湾演艺人员的现状并不像荧光幕前那样光鲜，年长的艺人下了节目后生活需要照顾，目前正努力将台湾以前的影视音推向东南亚市场。基金会也秉持关怀精神，持续将爱心发扬光大传承下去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